大家好，我是李大仙。今天是训练欢欢的第22天，却是我训练他的最后一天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我的一个朋友看我把他训练的这么好，非常喜欢这只玄凤鹦鹉，就想养着它。来，欢欢，过来。虽然这只玄凤从来到我家仅仅是不到2个月的时间，但是经过我最近22天的训练，它已经从一个仅供观赏的笼养鸟，变成了一个可以上手、可以抚摸、非常乖巧的手养鸟。而且这2天跟我的关系也越来越亲密，所以我是非常不舍得的。但是我没经得住我这位朋友的花言巧语、软磨硬泡，并且我这位朋友家庭条件还不错，能给他提供更舒适的居住环境。还有就是我这位朋友时间比较充裕，能给他更多的陪伴时间。这样一来，我给他找了一个更称职的主人，我也不用担心他在那边过得好不好。还有最重要的一点，就是我还可以时常去看看他。以上这些理由说服了我自己，所以我就答应了朋友。今天晚上我的这位朋友就要把他接走，带着他去住豪华大别墅了。在这里祝福欢欢以后都要健康快乐。今天我再多抚摸抚摸他，你看他现在真乖啊。可能有一些朋友刚看到我的视频，想问我是怎么用22天把这只玄凤鹦鹉训练成这么乖巧的手养鸟的。我建议你们去翻看我之前的视频，从训练它的第1天到现在都有视频记录的。我的这个方法其实很简单，而且不需要使劲饿它，仅仅需要一个控食技巧，加上每天的坚持训练，也不需要太长的时间，只需每天抽出点空余时间训练它个2到3次。仅仅是用了22天的时间，就把它从一个从不亲人、一靠近就跑、一摸就咬的笼养鸟，变成了这么一个乖巧可爱的手养鸟。还有一些朋友肯定想看我继续拍训练鹦鹉的视频，虽然没法继续拍欢欢的视频了，但是后面还有更大的挑战，还有2只养了3年的笼养大头虎皮，我准备把它们也训练成手养鸟。从明天开始我就要拍训练大头虎皮的视频了，看看这次我需要用多少天把它们训练成手养鸟。有喜欢看的朋友麻烦点赞加关注。这期的视频就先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